我是乐乐，做伙来佚佗。情绪剧场，乐乐输球啊！乐乐甲朋友分做2队比赛踢骹球。来，舞团了！给你，团了！咱们得分！对手又搁摕到1分，乐乐这队的分数抵人袂到。听到对手球员咧欢呼，乐乐感觉足无欢喜。哦，因又搁摕分啊啦！比赛结束进前，康康大力把球踢到乐乐的面头前。乐乐，给他出去！哦，乐乐把脚伸出去，乌白踢一下，球歪去，随个互对手抢走啊！我抢到球啊！惠理已经输遮侪分啊，搁进1球嘛袂赢。哼，我无爱算啊！乐乐无想要搁耍，竟然受气离开球场啊！乐乐是安怎？伊敢若生气啊？不过比赛还未结束，乐乐哪会走去啊？乐乐返到厝里了后，还搁咧为着比赛输啊咧受气。伊甲心爱的骹球凊彩放落，大力坐咧碰椅顶，发出砰一声。哼，这种比赛一点仔都无好耍。阿爸阿母当咧准备野球用品，阿母滑头对乐乐讲：“你回来哦，骹球比赛结束哦。你阿爸明仔载嘛爱上场比赛。对啊，我欠要袂记哩。乐乐，爱来看野球比赛，甲阿爸加油哦！哦，好。乐乐看到等伫边仔骹球，佮看阿爸阿母当咧整理野球用品，伊气噗噗讲。我才拼死踢球，结果比赛也是输啊！哼，我无爱搁踢骹球啊！隔顿工，野球比赛开始，观众正热情，甲球员加油。昨昏迄场比赛，我若有甲迄球挡掉咧，反正比赛就会赢。乐乐还搁咧想昨骹球比赛输啊，无认真看野球比赛。阿母提醒乐乐，伊才注意到讲阿爸的球队已经输真侪分啊。阿爸上场了，咱来为伊加油。啊，阿爸迄队输遮侪分去，应该无可能赢。乐乐真紧张，注意看阿爸，伊发现阿爸并无因为分数输人着落志，颠倒真专心咧看球。阿爸，加油，加油！阿爸成功把球攻出去，大家激动甲大声喊为伊加油。阿爸走敢若咧飞咧，煞伫处理的时受伤啊！哎呦！啊，阿爸跋倒啊！阿爸加油，加油啊！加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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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比赛结果是阿爸的球队输啊。虽然讲伊受伤啊，犹原面带笑容，真有礼貌向对手行礼。乐乐看阿爸讲：“阿爸就赞呢，分数较少的时无放弃，比赛输啊嘛无艰苦，也是受气。是啊，阿爸有影足赞呢。乐乐下定决心。后摆比赛我嘛要甲阿爸同款。乐乐伫观众席看阿爸甲队员互相鼓励，做伙离场的身影，心内真感动。伊想起好朋友琪琪、康康甲心心，就想要搁甲大家做伙比赛踢骹球。以后我毋但爱做一个好球员，搁较爱做好队友。不管输也是赢，拢爱欢喜，认真比赛到上尾。阿爸听到你安尼讲，一定会足欢喜的。